环球大战线深入世界最前线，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叶思密。今天节目我们会特别来聚焦到是外星科技降临吗？伊朗在这次的美伊战争当中释出的水母阵击落了 F-15，这个技术是不是源自中国大陆？另外，今天会来关心的是蜂群团灭的算法，6.6毫秒可以定生死。以色列的部分为什么到现在还不愿意撤出黎南呢？是怕灭国吗？今天就是有些议题我们会一起来做关心。好，今天节目一开始先请观众朋友帮我们按赞，并且呢跟我们一起做互动，告诉我们你在哪一个城市观看，也按下热推荐。谢谢观众朋友们的支持，我们环宇新闻频道正式的突破了112万人。另外，环球大案线的主屏也破了12万人。因观众朋友敲碗呢，我们特别开启了大战线会员的粉丝专区，欢迎动手一起来加入，成为我们的战友。在这当中可以获得最及时、最深入的第一手国际评论分析，还有直播跟粉丝互动的活动。欢迎观众朋友一起来加入。好，首先欢迎我们到场来宾，台北市议员侯汉廷议员，国民党驻美前代表处常驻副代表黄玉君，主持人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彭华干哥，思密好，大家好。好，观众朋友，今天就美伊战事，我们要来看到3个火线话题。等一下一样的，我们请我们的来宾来特别做解答。我们先来看到呢，美军有一架 F-15E 被伊朗的蜂群无人机是透过雷区式的包围击落了吗？这是我们收到的最新讯息哦。那这是来自于飞行员的说法，他说在跳伞前呢，直击了空中有一群这个空中有蜂群的一个协同作战的画面。这是一个传统的战争，还是其实这一场战争已经进入到 AI 自主猎杀的时代了。第二件事情要来看到的是，如果说伊朗真的具备我们等一下会来看到的这种多机协同跟网状控制的这种能力的话，是代表说这背后有中国大陆跟俄罗斯的无人机技术支援吗？会不会改写下一代战场的规则呢？这是第二个问题。最后我们会来关心，为什么以色列至今还是要死守黎巴嫩，是怕真主党接下来变成了贴身的飞弹跟无人机的要地，让伊朗有突破口吗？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一起来做关心。今天收到的最新消息是，美军的 F-15E 的战机在伊朗的上空遭到击落了。那么来自于这位飞行员跳伞前他的说法哦，同时 CNN 做了一个报道，这个说法也是吓坏了美国的情报圈。我们来看看这个飞行员他的说法，他说呢，证词说，当时他看到了这个影像，就像是电影情节一般。他看到了有多架的无人机是彼此连接在一起的，像是一个巨大的形体在空中不断的盘旋之外，旁边呢还有多架的小型无人机跟随在下方。他说，这就像是一个水母的触手，形成了一片无人机的雷区。好，另外一方面，我们来看到的是美国情报单位特别做了评估，他认为说这么高的一个技术，伊朗过去是不可能拥有的。这个技术是一对多网状的一个网路哦，是能够透过操作员他去同时指挥多架无人机来进行复杂的这一种协同作战的。他认为伊朗不可能有这样的技术，是不是这样的技术来自于中国大陆或者是俄罗斯的支援呢？那么刚好在同时间，我们看到中国大陆所释出的无人机蜂群，近期曝光的这个是阿特拉斯。今天我们会特别来做一下报道哦。阿特拉斯它有一些系统的特性，就是它可以在近100架无人机当中空中形成一个密集的编队，然后快速的呢就可以做精准打击跟识别目标。核心的技术就是说，每一架无人机其实它都会有一个智慧的大脑，可以互相的交流、共享信息。关键来了。1名的技术人员，他可以操控96架的无人机。再来，另外一个技术是我们今天也会特别来看到，这个叫做团灭的技术。讲简单一点，就是说无人机蜂群他们在空中的时候，如果说你被碰到干扰的状况的时候，它还是能够保持全自主化的一个能力哦，而且决策非常的快速，只要达到6.6毫秒就能达到100%的一个杀伤力的攻击力。节目一开始先特别请教汉廷怎么看了？伊朗，我们说这一项怎么那么像是一个外星科技？技术转移背后有没有中国大陆的支撑？因为我们刚刚也特别讲到了阿特拉斯嘛，汉廷怎么看？这个新闻很有趣，它是在4月份的时候，F-15E 呢在伊朗境内被击落，那飞行员呢是躲了1天之后才获救，就说啊这个是外星科技啊，但是他这一次的坠机有脑震荡。
所以美国情报圈自己都在吵。他是真的看到了新的技术，还是那是对方的测试，还是沙漠里的海市蜃楼，再加上脑震荡的幻觉呢？好，那 CNN 的报道虽然有所谓的这个知情人士，但一直都没有官方的证据来证明这是水母来击落了 F-15E。所以初步报告只能说，可能对方确实有一些无人机的编队，但是没有办法能够证明伊朗已经掌握了阿特拉斯的蜂群。是什么是蜂群呢？就传统的无人机就是遥控嘛，我按一下上下左右，它就依照上下左右来飞。蜂群就是一群小的无人机，它不是各自乱飞，它自己会聊天、会分工，还会补位，就好像是我们在打王者荣耀里面的小兵，再加上 AI 挂，就我只要下一个命令，你去那边打坦克，小兵呢他就会自己去分谁去探路啊，谁绕后啊，谁要自爆啊。那如果谁被打掉了之后，其他几只还会完全自动重组我完全不操心。所以大陆的阿特拉斯跟伊朗的水母，就假设有的话，目前世界的分析大概这样：阿特拉斯呢，一个人就可以操控96架，伊朗水母如果有一个人，顶多6到20架。那阿特拉斯呢，基本上它都有每架有自己的脑，就如果锻炼了，它照样飞。但伊朗的水母呢，就是它都要靠母机来做中继跟连接。如果母机挂了，那这个小的飞机也就没有用了。而且呢，大陆的没打掉，比如说打了10架，其他86架都会自动补位。那伊朗的暂时还没有达到这个能力啊。而且说了，母机挂了，那子机其实也就没什么用。那如果我们问是不是有大陆的技术转移啊，这个疑问呢，其实是从这个美国的情报机构干嘛呢？就是泼脏水嘛。反正伊朗坏啊，那伊朗的这个技术一定都是大陆给的，所以大陆也坏。那我们要分成几个层次啊。如果是说零部件啊，那确实是有啊，就一些什么引擎啊，那民用的这个晶片啊，什么抗干扰的天线，就这些呢，可能会有实际上透过第三方巴基斯坦啊，或者民用转军用，会有一些这个零件上的过去。那但是第二个呢，说蜂群协同算法。这到目前是很可疑，但是也没有实证啊。因为1对多网络的作战呢，在中国大陆、美国、俄罗斯都有在做，这也不是中国大陆的独门绝活，美军也有啊，俄罗斯也有。那伊朗如果要搞的话，它最现成的老师反而是俄罗斯，因为俄乌的战场上有比较多的数据跟经验，直接跟伊朗比较有机会。那你说伊朗的这个水母有没有办法能够达到阿特拉斯等级呢？目前根本不可能，因为阿特拉斯也是在今年3月份不久之前，央视才全流程公开的东西，所以这些参数伊朗短期根本做不出来。你不能看到邻居说他好像用一个华为手机，然后有一个什么大疆螺旋桨，然后呢你就说这个叫做解放军的蜂群系统啊，所以就是可能有零件很像，但整个系统还谈不上。好，所以2个技术，一个就是我们刚刚特别谈到的这个蜂群的连接作战技术，另外一个是团灭，就是在它各种的状况之下碰到了干扰，它还是可以锻炼来灭敌的能力。干哥又怎么评估？好，这个西北科技大学他们这个提出来的这个概念它是航天学院所发展出来的。然后呢，这个叫 HGSTR， 那 STR 的技术是什么呢？就是异构图的时空推理听起来非常科幻，就跟汉庭刚刚讲的。我说句实在话以这个人类的科技到目前为止一个操作员叫做飞手大家都知道，飞手就是什么？他就是飞行员。飞行员把所有的飞机放出去。通常来讲的话，我们的印象，俄乌战争进行了4年多到现在，我们知道一个飞手最多只能够操纵1架无人机，这是我们的认知。你要操纵2架以上，那恐怕就是一个非常新的技术。而西北大学他们能够做到一个飞手可以操控96架，那就是一个人放96片风筝了。对，那个太厉害了。我看你连那个用手去抓的时间都没有，那就是靠什么呢？那就是靠你的叠位的技术，你可以让你的键盘前面可以显现出这些在你手中的无人机它的方位、高度以及速度、湿度等等这些资讯。那我想请问一下，它的界面要有多精细？它就不是一般的电脑它必须是一台非常强大的电脑，才能够控制这么多架一起。而且刚刚汉庭有讲到一个重点，就是说，当我被击落的时候，
我的同伴会不会因此也被击落，或者是失去了作用？不，他们现在把这些升空的无人机分成2队，一队叫做侦察无人机，一队叫做攻击无人机。也就是说，前一队是侦察的，后一队是攻击的，但是他们都有各自的大脑。也就是说，当我前面的侦察无人机被击落的时候，攻击无人机不会因此而被击落，那就什么？那你就必须要你的电脑分流就要做得很清楚了。所以现在我们在看这个新闻的时候说，F-15的飞行员他是被水母攻击了，这种技术我可以告诉你，伊朗绝对没有，俄罗斯也没有，只有中国才有。所以这一架 F-15战斗机的驾驶员，他已经得了这个，就是说战后的症候群了，你知道吗？就是说他被击落之后，他可能在心理方面有一些的恐惧啊，跟一些心理的伤害，他才会讲出我遭遇到无人机队，它像水母群一样升空，让我失去了方位感跟速度感，造成我坠机。所以我们认为像他这样子的说法，但是我也有特别注意到，这个不是只有国际的通讯社有而已。美国的主流媒体现在还没有报道，但是我们台湾有好几家媒体都有报道同一事件，代表这个事情不是空穴来风。也就是说，这个新闻是真的，但是这个飞行员说的是不是真的，那是另外一回事。可是我们真的要严格来讲，到目前为止，只有中国大陆，大家看大疆就知道了。大疆的无人机系统它不是显现在作战系统，它在灾难的现场的救援。大家可以看到协同救援已经看到了，我们已经看到这种技术了，代表中国做得到，只是应用在战争科学跟技术上面没有那么早，没有那么快啊。所以我们现在看到阿特拉斯它是一个让你觉得说那是一个可能是星际科幻的东西，也对，但是它会不会做得到？那你就去想一想，春晚的跳舞机器人，他们做得到吗？而且大家要知道。春晚的跳舞机器人不会一个倒掉，全部都倒掉，不会。所以大家就会想到说，中国在这方面的科技的研发跟创新是你想象不到的。那我也相信这个 F-15飞行员看到了所谓类似阿特拉斯的这种群峰式的无人机攻击，在将来的作战场域上一定看得到。只是这一次他可能是活在梦魇之中，但是他已经看到了未来。那我们也看看西北科技大学下一次会有什么更惊人之作。好，这个是在这一场战事当中，我们看到了最新的这个军事动作。那我们也来看到目前呢，美伊战事接下来用政治面来讲，这个和谈到底有没有望？现在其实卡关的地方还是卡在这个以色列到底会不会停手，尤其是我们知道美伊都已经签完。成了这个备忘录，结果呢，这个纳坦雅胡以色列是没有参与在这当中的和谈的。结果被爆出说，纳坦雅胡看到了这个美伊的 MOU 之后，开始有一些歇斯底里哦。尤其他很担心美方现在在合理化伊朗在黎巴嫩的影响力正在扩大，所以呢，最新以色列总理跟他的防长们一起发布联合声明说，我们还是拒绝撤出黎南地区。那另一方面，以色列还要担心的事情也包括了说，伊朗的弹药库是恢复到战前的75%，这是来自于西方情报机构所做的一个评估。另外，他们说还有俄罗斯的这个新的武器支援也会进一步再增加伊朗它的战力。那伊朗的大使最新也警告了说，如果以色列接下来敢打真主党的话，他们也会做进一步的军事动作。现在来关心就是为什么纳坦雅胡到现在如此的强硬，他是不是担心说，这个黎巴嫩真主党可以在伊朗会透过黎巴嫩真主党在这边部署，不管是飞弹或者是无人机，来近距离进一步攻击以色列？纳坦雅胡的心态，玉军怎么看？这个真主党在这个对以色列来说啊，他真主党要不要从这边撤军，他已经不是一个撤不撤军的问题，他现在在意的是什么？谁来重塑中东的秩序的问题？那因为这是一个权力的斗争，哈，以色列他现在看起来他在战争上。他的武器有绝对的优势，但你看为什么现在这个美国川普一直去希望伊朗签，但伊朗为什么现在迟不签这个他们最后的停火协议、停战协议？就是
伊朗跟美国现在在博弈的是，伊朗希望它持续的在中东有不管是真主党啊、胡塞组织啊这些他的所谓的他的小弟们去扩散他的不管是在其他国家的这个实力或者是他的控制力。那以色列最害怕就是这个。你看前几天这个真主党就在这个黎巴嫩这边发动攻击，变得以色列要回击他。所以讲得更精准一点，就是以色列如果没有这个战略的纵深，黎巴嫩对他来说不是一个领土，它是一个预警系统。就是国防学上，它建立一个威胁这个挡在它国防以外的一个系统。那这个系统一旦不存在了，那对他来说，他整个防御系统就要重新的，他等于是暴露在不管是真主党或者伊朗要攻击他底下。那第二个，这个奈坦雅胡为什么现在歇斯底里？就他很怕川普把这个真主党合理化了。因为以前这个黎巴嫩的政府事实上对于真主党是把它列为一个非合法化的一个组织。那一旦它变得合法化之后，有了正当性，那伊朗的这样的一个代言人被美国正当化之后，一切好像看起来都是能够被安排的。那是不是就代表说，美国想要重塑这个中东的秩序，就是把伊朗变成他一个入局的一个这个举手？这个是这个以色列奈坦雅胡他不能够接受的事情。那因为对于川普来说，很多人会问，那川普他能不能？因为川普是过去40年来说最支持以色列的一个总统，他会不会抛弃以色列的这个利益？第一个是国会已经叫他撤军了，对，所以他已经没有什么可以做的事情。第二个是我们从历史上来看，不管是雷根他想要把这个飞弹卖给这个沙烏地阿拉伯，或者是老布希时代他有一些援助的事情。共和党他们在自己的利益存在的时候，他们是会跟以色列分流的。所以川普在这个时间点上，他看起来他会跟奈坦雅胡分歧的走。那最后这个分歧的走不一定是一个翻脸，因为这个事情呢，美国跟以色列未来还是要再合作的。所以棋盘就是说，未来停战之后的秩序长什么样？第一个就是美国如果当庄家，伊朗会不会入局？过去是以色列、沙烏地阿拉伯跟海湾国家，以后会不会多出来一个伊朗，变成一个制衡？美国现在不是谈3000亿的美金的这个援助吗？那事实上对于川普来说，等于就是我可以把我的生意伸到伊朗里面去了。那之前一直在谈说，为什么伊朗的民众没有起来反伊朗的政府，就是他们感觉美国一直去拖垮他们的经济嘛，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以色列如果输了这个战略的纵深，以色列会变成什么样的一个国家？它会不会变得更疯狂？它会不会更跟美国脱钩之后，它会怎么做？第三个就是我们从东亚的角度来看，如果我刚才假设对了，以色列变成一个不受控的一个国家，美国会怎么样去制裁它这个所谓的不听话的盟友？那我们在亚洲这边来看，就也看美国在上面怎么会对付这样子的一个国家。好，谢玉君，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观众朋友们，我们要开会员频道啦！因应呢美中、中东还有印太的乱局，你看到的是新闻，我们看到的是背后谁在操控这个世界。加入会员可以取得独家视角的通行证，你将优先取得更深的观点判读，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历史脉络拆解、局势推演逻辑。同时解锁会员勋章、优先互动权、问题解析、幕后花絮，支持我们制作高品质的影片。点击下方的加入键，一起成为战友吧！我们会员频道见。好，接下来我们要关心这个美军的舰队产轮一次性的意思是什么？等一下来看。8天弹药就会见底，80倍的产能恐怕被碾压。中国会不会全面碾压美国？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一起来做关心。因为呢，这是其实是美国智库自己说的，他所发出的一个警告。他说呢，兰德公司最新的报告指出说，一旦中美之间真的开战的话，美军它的这个受损的军舰，恐怕他说这个会沦为一次性的消耗品。
情，因为呢，他有特别提到了美军的目前的弱点，包括它的维修能力是不足够的。那如果他一旦受伤的话，舰艇会很难快速的返回战场当中。尤其他说呢，印太地区又充满威胁，但是印太又离美国非常的远，所以要做这个前线舰艇的维修也有一定的难度哦。这个是美方现在所碰到的问题哦。另一方面，我们来看到的是解放军，他要在发展他的这个本土化战争来说，对他来说是相对比较有利的，因为呢战场离他比较近之外，还有呢这个造船的设施等等都会离他比较近，可以有便于维修，再加上他的工业资源是比较大的，所以呢是对解放军目前看起来比较有利，这是来自于美国智库的说法。那么去年呢，我们也看到了中美之间新建造的这个船舰的服役比例正式的来到了20:4，有一个相当大的一个落差。再来看到是大陆还是快速的发展它的076型的2栖攻击舰四川舰了，现在朝这种轻型航母的方向来去做发展。除了可以搭配电磁弹射还有拦阻装置之外，还可以搭配歼35。好，另外我们要来特别看到的是美国的弹药的部分了，说呢很难面对下一场高强度的战争。我们来看到是这个美国的大数据公司自己做的一个分析，他说一旦呢美国跟中国大陆发生冲突的话，美国的武器储备仅可以维持大约最多撑8天。他也提到了俄乌战争，他说俄乌战争来当例子的话，短短10周的战争已经消耗掉了大约是达到10年的弹药，并且他用当年的2次世界大战来做比喻哦。他说德国当时有很先进的武器，但是呢它的产量远低于美国。如今时空倒过来了，变成是呢中国它拥有很好的一个产量，那么美国反而是像是当年的德国，生产量不足以跟上来。就这些报告来看，是不是中美在印太的军力天平开始已经出现了翻转？干哥怎么看？好，兰德这个最新的他这个其实等于是兵棋推演哈，他是在着眼于什么？就是说美军你一直不知道自己的短板跟弱点在哪里。我先来讲一个故事。第2次世界大战有一场最重要的战役叫中途岛海战，它的续战，也就是说它的前哨战叫做珊瑚海海战。美国只有2艘航空母舰到现场，一艘叫利基辛顿号，一艘叫做约克镇号。约克镇号受了重伤，你知道他在几天之内要修好吗？他如果修不好，他就不能够参加那一场史上最大的海战，叫中途岛海战。中途岛海战集成了日本帝国4艘航空母舰，美国的这个就是说战场的优势反转回来，重新得到主导权。这是2次大战非常重要的转捩点。结果约克镇号受了重伤，当时至少要修理3个月，蹒跚爬回珍珠港。尼米兹海军上将说3个礼拜就要给我修好，3个礼拜修好了，赶快赶到现场。如果今天没有约克镇号的话，美军在2次大战还要再多打2年，所以大家就知道说，其实美军当年的维修能力是多么的坚强。可是这个都早已是昨日黄花了。美国现在不要说造舰能力，连维修能力，现在如果一旦有任何的海军舰艇中弹受损，它第一个能够爬回去的地方叫做珍珠港，跟2次大战的时候一样。可是珍珠港现在熟练的工人已经不到1000人了，你没有办法遭遇到这种严重的受创的时候，还能够马上反应过来说我要在限时的时间之内修好。这个还不是只有训练有素的工人，还有料件在哪里？好，从这个第一点你就可以看见，然后我们再看第2点，解放军他是在靠在自己的海岸作战，最多我们到了第2岛链去。当然，如果真的战争发生，也许会打到夏威夷，也不一定。可是，在目前我们现在来看的话，你就可以看江南造船厂，还有那个葫芦岛的造船厂，这附近的造船厂都能够直接去维修受损的舰艇。好，再来，你再看，如果说我们现在航空母舰福建号跟那个辽宁号不够了，对不对？还有那个就是我们现在3艘航空母舰，万一不够，我们还可以用076两栖攻击舰四川号这种船来在紧急应变的时候搭载那个歼35战斗机。所以在这种情况下，美国有没有配套的可以替代品？没有，完全没有。这个就是两军之间的消长，我们都可以看见。
再来我们就要讲说，这个兰德智库大数据分析，他已经讲说，如果真的打起来的话，美国的弹药只能够剩8天。我再来举俄罗斯，也就是前苏联，当时你知道俄罗斯在他被德军入侵的时候，当时他们130万大军已经快要没有弹药可以用，罗斯福总统紧急送给他1万架飞机。美国在2次大战时候的世界工厂的地位，如果今天没有美国参战的话，俄罗斯第一个先战败，第二个英国也承受不了，再来整个国际的局势跟历史都要改写。所以美国在当年的世界工厂的地位，今天已经沦落到它完全不能够再恢复到当年，不要说是我说是1/10，连1%它都做不到。而且现在兰德智库他就有讲一句，他说美国赢在哪里？不是赢在他的坦克赢过德军，而是德军的坦克都很精密啊，德国人做的东西都很棒，虎式坦克，结果一中弹马上报废，连修都没办法修。美国的雪曼坦克是有很大的维修能量，都修得回来，而这些维修能量现在通通已经不复存在。所以我们现在就是要看说，你现在面对的新的世界工厂叫什么？叫中国。美国再也没有他当年的威风跟实力了，这就是兰德最害怕的地方。美国必须要急起直追才行。好，有关于兰德的事情，等一下请玉君带我们看。所以呢，现在川普呢，他希望加强生产线，找的是车厂哦，2家包括了福特跟通用来帮忙生产飞弹，包括了战斧巡弋飞弹跟他的爱国者，有没有用呢？那玉君又怎么看？这个我先讲结论，我觉得川普找福特跟通用汽车来做飞弹，它的方向或许没有错，它是把80年前的这个可以说是肌肉的记忆找回来，就是工业动员嘛，美国过去是工业的动员嘛，但是现在的工业动员就是所谓的当初2战的那个民主的兵工厂，这一次能不能被唤醒呢？我个人觉得这是一个跟时间的豪赌，而且我并不是这么的这个正面。我认为他这一次失败的几率是蛮高的。但是我先讲，对于川普来说呢，他自己的政治上的他国内政治上他是一个赢家，因为这是他从2016年当总统到现在一直在讲的，他要把这个制造业搬回美国。那会不会成功是另外一回事。那现在要看的是说，他要把这个兵工厂搬回美国，能不能够成功？好，我认为这个不能够成功，主要是有3个落差点啊。第一个是时间的落差点，就是说现在他要用，你看他要用一年的时间去弥补上这个整个可以说是福特汽车或通用汽车的去运输其他的生产其他的东西的话，这个时间点对美国来说，从动员到死亡的窗口，这个动员的时间呢是不够的哦，因为美国在2战的时候，它其实在后面它一开始是没有参战的，所以它现在要这么快的时间是不够的。第二个是复杂程度，以前这些汽车厂它做的只是一些钢板啊、一些引擎啊，现在要做这么精密的飞弹呢，我认为它在短时间之内呢，要怎么样的同类的升级呢是没有办法达到的，而且这些可以说是这个私人的公司呢，它怎么样能去募资？就是说美国的资金。政府的资金怎么进入私人的公司？我觉得在这个状况下是没有办法达到。最后就是说，也是最困难的一件事情，就是他如果要把这个从战争的立场上变成他的一个纵深点的话，它实际上是非常危险的。因为过去德军是打不到底特律，但是现在我们看到这么多的无人机，它如果持续在这边生产的话，很有可能会变无人机或者是敌方的攻击，所以。你换个角度来看的话，就是美国它现在能不能及时的补上它的产能？它有时间的问题，它有金钱的问题，它有复杂性，所以技术上的问题。
所以我认为美国现在如果要用时间去换产能的话，它失败的可能性是蛮高的。好，所以我们刚刚看比较的是中美之间他们在工业上面的量能不管是生产的量能还是维修的量能。那其实呢，我们也看到是说未来的战争也是现在正在发生的这些战争，不管是在俄乌战争啊，或者在中东的两场战事，看起来这个无人机相对来说呢，占有非常重要的一个的因素所以我们来看一下目前呢，到底说中美之间在无人机的产量方面有多大的一个差距？因为其实呢，五角大厦已经最初提出了一个计划，他们也看到无人机的重要性。那这个叫做无人机主导战的计划，他们已经设下了目标，也就是2027年底储备30万架低成本的无人机，而且他说单价呢一架是只要$5000。那被糗说呢，根本就不太可能，因为你的目标价实在是定的太低了，现在的价格大概是数十倍，而且年产能呢最多1年只能开出大约是10万架。反观中国大陆的部分，我们看到深圳光是上半年它的民用无人机275万架，现在也预估说，如果说中国大陆的无人机全面是军转民变成这种自杀无人机的话，年产能预估最多甚至可以高达800万架。那汉庭怎么看这当中的差别？80倍的差距不是吹是深圳1个月的量就能够顶美军1年推阿特拉斯的蜂群不是鬼，是断网了还能飞，打掉还能补位。团灭算法不用吹，是6毫秒决策，还能够让美国没眨眼就报废还有押韵，真厉害。所以美国呢，1年造无人机10万架那中国大陆如果全部都变成是军用自杀的无人机呢，1个月50到70万，1年轻松600到800万。那台湾的军购大概要买的是3000架，你看买起来像小儿科啊。所以大陆跟美国这所谓的差距80倍不仅是说量的差别，而且关键是在于FPV 的自杀机再加上饱和消耗的这件事情。俄乌战争已经验证了嘛，就是你$5万的这个 FPV 能够干掉8000万美金的F 战斗机，可以干掉几亿美金的这个防空雷达车。这种不对称的消耗才是美军最害怕的所以量的差别80倍本身很可怕。但更可怕的是，你一颗几千万的飞弹挡我一个5000元的无人机，那你先破产，对吧？看谁比较有钱。所以第二个更厉害的是80倍呢，只是量多。那阿特拉斯解决的是一个量多还不乱量多了还能操控。像我们前面所说的它呢是一个完全自动化的，那而且一套呢是一车就可以控96架，锻炼还能自愈，还能够自主的合作。别人家的蜂群呢一断网就散。阿特拉斯的蜂群呢，断了网还能干别人家的蜂群打掉母鸡就完蛋，阿特拉斯的蜂群每架都可以自己飞，都可以自己干。别人家的蜂群呢，操作员手忙脚乱，但是阿特拉斯的蜂群呢，一个人管96架对吧？这吃个饭，同时就把仗给打完了。那当然我讲的是比较夸张一点了。那有没有说这么厉害，然后它就是成为什么中美的终极变数没有这个只能说是在战术上的优势。那毕竟战略上它没有办法来决定应该占领哪座岛应该要打哪个地方哪个按钮谁先按这个是政治层面跟军事战略更可怕的。那不过呢，在美国目前比较大的缺陷或者说危机呢，不仅是无人机的制造的量，是它一个全部供应链它的维修跟补给的缺失。所以这边说它的造舰也跟不上，然后船的修补速度也跟不上，它整个弹药库存也跟不上，再加上制造无人机也跟不上。你如果每一个单独来看美国都还有它可以去补充说明的地方，但如果每个都放在一起看，这才是会让五角大厦半夜惊醒的东西。好，谢谢汉庭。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观众朋友们，我们要开会员频道啦！因应呢美中、中东还有印太的乱局，你看到的是新闻，我们看到的是背后谁在操控这个世界。加入会员可以取得独家视角的通行证，你将优先取得更深的观点判读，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历史脉络拆解、局势推演逻辑。同时解锁会员勋章、优先互动权、问题解析、幕后花絮，支持我们制作高品质的影片。点击下方的加入键，一起成为战友吧！我们会员频道见。接下来我们要关心到的是俄乌战事，普丁真的可能会动念对北约出手吗？
欢迎观众朋友留言跟我们一起做互动。如果您认为有可能，可以留言写1；您认为说这可能性实在太低了，留言写2，跟我们一起做互动。另外呢，来自于拉脱维亚的最新示警说，俄罗斯接下来可能会动用的是混合战哦，针对于波罗的海的3小国跟波兰来做打击。另外呢，真实发生的事情是俄罗斯的图160逼近了在北约的边界飞行哦，欧洲现在前线紧张情势全面升温。好，今天就这些议题会一起来做关心。尤其我们今天要关心到的是北约是不是危险了呢？刚刚我们提到的嘛，这个是来自于拉脱维亚的最新情报机构做的示警，他说呢，俄罗斯总统普丁正在加速布局，接下来他会针对波罗的海的3国跟波兰这边进行一个全面式的混合式攻击。那么不是打传统的战争，有可能打的是飞弹，还有加上无人机跟他的资讯战一起做齐发。那另外一方面，还有人更担心的是说呢，这个普丁的决策权是不是对普丁都是报喜不报忧，导致他有可能误判，所以会导致接下来的俄乌战事有可能失控吗？这是要持续的来做关心的部分。那我们也看到俄罗斯确实不管是俄罗斯，等一下也会看到乌克兰的部分，两方呢针对于对方的这个军事行动都不断的在升级。我们先来看到，首先呢，俄罗斯它出动它的图160战略轰炸机，也是这个超音速的核战略轰炸机出现了。飞行的地点是在中立空域区，在这个北约，也就是呢，在挪威海跟巴伦支海这附近进行了16小时的长期飞行，当中还包括了有出动了1次加油机好，那另外一头呢，我们来看到俄军在乌克兰的动作，空袭行动仍然是持续当中的。包括了在乌东地区呢，它出动了它的空袭行动，总共造成了3死22伤。那么俄军也说呢，击落了来自于乌军共是300多架的无人机。那乌克兰这边也做了指控，说俄军使用滑翔炸弹，不断的轰炸在乌东的前线，还有各式的民用基础设施，当中还包括了俄罗斯方面击毁了这个泽伦斯基这边的家乡的部分土地造成了3死25伤。那么乌克兰说了，这个俄罗斯的方面是不是有使用集束炸弹，尤其是来自于朝鲜技术的这个集束炸弹呢？再来看到中国方面，中国最近动作也比较多。最新的消息是中国外长王毅在印度会面了俄罗斯的绍伊古，双方再次的重申，彼此的关系是无上限的战略伙伴的关系，是不是他们也说了要一起来面对安全的挑战呢？再加上中国大陆的海军83舰编队也同步抵达了俄罗斯，是不是展开军事上面的一种互相表达友好、明显的升温呢？那汉庭怎么看？现在看到俄罗斯在军事动作上面不断的升温，那么他现在情报单位说的嘛，有没有可能去攻击包括波罗的海3小国跟波兰呢？普丁接下来的行动，汉庭怎么看？先说图160的16小时的飞行大概第一个是给北约看嘛，我能够这个挂巡航的这个飞弹飞16小时不落地，你家的预警时间非常短。第二呢，当然给国内看普京整个战略的威慑，这人设不能垮，乌东就是打得很好啊。那我的战略上，空军呢也是要出来刷存在感。再第三呢，也是给谈判桌看，如果美俄要重新来谈乌克兰怎么收，那么俄罗斯手上有这个，而我能打到伦敦、巴黎的这张牌不是虚的。不过呢，这也不能够扩大解读成为要炸北约，毕竟图160飞来飞去，其实不是新的新闻就以前也常常出来飞来飞去。那普丁接下来的战略目标是啥呢？第一，他还是要逼北约要降低援助乌克兰的意识，就他不会真的要去打什么拉脱维亚啦，或者去打哪里啊？那他只要是让北约的这些国家、欧洲的国家民众能够问一下，我们干嘛要为了帮助乌克兰冒这么大的风险？反正战争也打了这么久了，好像也影响不到我们，那我们还有必要继续援助吗？万一真的再援助，俄罗斯就对我们不好。所以只要能够影响到欧洲人民的心理，那俄罗斯就达到很高的目标。第二呢，也要测试北约第5条的灰色边界。就如果呢是说坦克飞机直接开进到了北约的领土炸过去，那当然就触犯了这个集体防卫。但如果是像现在这什么电缆断了啦，然后无人机飞进来这个什么仓库烧了、铁路坏了，那北约到底要不要启动第5条呢？这就是俄罗斯很爱玩，也在测试看看嘛。
那往往呢，因为北约也不敢真的大动干戈，一旦启动第5条，就是集体要卷入战争。但只是在这个灰色作战当中，那俄罗斯也还能够占一点便宜。再来第3，也要利用美国跟欧洲之间的分歧。毕竟现在这个美国川普他对欧洲要求很高，而且呢也很责怪欧洲。美国国防部长赫格塞斯在上周又在批评，北约很多国家这国防支出不够要检讨一下美军在欧洲的部署啊。路透社也有报道，北约秘书长呢也要再跟川普碰面，所以这就是普丁所想要看到的，就是说，你北约如果想要去配合美国搞军事扩张，但你在政治上反而会很焦虑。欧洲跟美国之间的地位也是俄罗斯希望能够去做挑拨离间的。好，同样的问题也特别请教干哥，尤其我们特别关注在图160它的战略轰炸机贴近北约这件事情。那还有就是中国大陆跟朝鲜的角色在这场战争当中，会不会形成多方介入的消耗战？干哥怎么看？我们看到图160出来，我们真的有一种感觉叫久违了，知道为什么吗？因为这架飞机非常漂亮，又大，它的等级跟美国的 B1 枪骑兵战斗机是同一个等级，但它比枪骑兵要大了1号。也就是说，美国的这个3位一体的空中轰炸机就是 B52、B1 跟 B2。那像这个TU-160图波列夫设计局它在俄罗斯的航空发展史上，它都是在帮国家制造最先进的轰炸机。从第1代 TU-16，也就是现在我们的轰6的原型开始，到 TU-22到现在的 TU-160，大家晓得这些飞机都是他们的责任是干什么吗？他们就是每次在这个冷战的时候他们要先出波罗的海，再进巴伦支海，最后到挪威海以及到北海，这是俄罗斯军队他必须要出来的那个动线，那是一定的包括空军是这样出来，连核子战略潜艇也是这样出来，所以巴伦支海一向是俄罗斯最重要的演训的空域跟海域。那所以那个为什么最近会让这个 TU-160它的昵称叫做白天鹅？但是我们专家会称它叫做黑杰克，到底是又黑又白，这是哪一种呢？的意思，这2个绰号对它都是一种敬称。因为 TU-160不管是黑杰克还是白天鹅，这种轰炸机很久没有出来了。你知道，当年在俄罗斯解体的时候，乌克兰自己分到了8架，然后俄罗斯自己有20架，然后结果乌克兰说，包括核子武器在内，我通通还给你俄罗斯。连这个飞机我也还给你了，所以现在乌克兰非常后悔，连这个战略轰炸机，因为这个它是可以带核弹的，结果它通通还给俄罗斯了，所以俄罗斯它其实很少在用这个飞机，为什么？它是战略轰炸机，它是要丢核弹用的，它不是一般用的那种轰炸机，所以说它这次能够配合米格31一起巡逻，对北海的波罗的3小国进行威吓，其实它最重要的是要做给谁看，你知道吗？做给波兰看。你知道为什么？因为波兰你真的太离谱了。波兰以前你是我占了1半领土的国家，结果这4年来你帮乌克兰帮多久？所以这次派出 TU-160有它非常重大的意义。我觉得普丁也煞费苦心的，因为这样子宝贵的武器他拿出来用，然后他就是要震慑北约的这些相关的国家，所以它的意义很深远。不过用心也算是良苦了。我是觉得说，像这样子的宝贵的资产，如果下一次再拿出来用的话，恐怕会是真的用哦。所以说，北约国家不得不提防哦。好，我们刚刚看到的是俄罗斯的攻势，那我们也来看到现在那乌克兰的攻势呢。乌克兰则是大规模的现在在战场上面使用无人机，他现在做了各种的军事轰炸。有人说现在这场战争是不是来到了一个转折点？看到乌克兰是不是正在改写整个战局？尤其他最近做的精准轰炸，瞄准的是包括俄罗斯它的后勤啊、补给线啊，还有电子零件厂，甚至是当地的这个炼油设施哦。俄罗斯现在当地呢出现了汽柴油的短缺，而且加油站有排队的人潮哦，政府开始实施限购令，针对石油的部分。玉君怎么看乌克兰这一波攻势？就是乌克兰他开始用他强项的不对称的作战，
所以他的攻击的方式是有所改变，他就是不跟俄罗斯硬碰硬，就是他不跟他比谁的人在战场上去可以钢铁式的碰撞，或谁占领的土地比较多，他开始去打后勤战，就是他不跟你比谁的拳头硬，他去打你的心脏、打你的血管、打你的神经，哈。所以这已经从一个掠夺跟占领战变成一个系统瘫痪战，哦，所以这个变成是他是怎么打？他是打这个节点跟系统瘫痪。那对他来说，他就以小博大，是非常的有效力的，然后在战略上也是非常的能够突出他自己的能力的，哈。那他这种所谓的从前线转到生产线呢，就是以前呢后援呢只是就是后援只是支持前线，但现在看起来就是说后援就是前线。如果你没有办法提供前线的话，你的前线的战局就会下降。那他现在就是2条线走，就是西方支持乌克兰，哦，就刚才汉庭所说的，这个西方现在呢不希望呢派这个地面部队进入跟这个俄罗斯打仗，他们只愿在后面提供他们这个一些不管是军事的设施还是民生的设施。另外一条就是俄罗斯、中国跟这个朝鲜这一帮，所以它这2条线在比谁的后援会持续的比较久。是，所以以后呢，这样子的一个生产线搬到前线的一种打击呢，就变成说，如果乌克兰可以精准的去不管是这个钢铁厂啊、汽油厂啊，就可能会让普丁他持续的做更错误的判断。他会觉得说，我的部队在前线有持续的在获胜，有持续的在拿下更多的土地，那他可能就会对于整个战局会有不同的判断，或者是错误的判断，因为川普一直给予这个普丁一些支持，导致说这场战争其实已经是延长了更长的时间。但是看有长久的来看的话，川普是害了普丁，打了一场他不能赢的战争。好，谢谢玉君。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观众朋友们，我们要开会员频道啦！因应呢美中、中东还有印太的乱局，你看到的是新闻，我们看到的是背后谁在操控这个世界。加入会员可以取得独家视角的通行证，你将优先取得更深的观点判读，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历史脉络拆解、局势推演逻辑。同时解锁会员勋章、优先互动权、问题解析、幕后花絮，支持我们制作高品质的影片。点击下方的加入键，一起成为战友吧！我们会员频道见。好，接下来我们要特别关心石油哦，稳定国际油价的大工程。现在说中国大陆是不是扮演看不见的手呢？今天的另外一个焦点会来关心共和党针对于川普的部分已经开始做倒戈哦，民调持续的探底。那么美伊战争是不是让川普会提前跛脚呢？今天一起来做关心。好，美伊完成的首次的首轮谈判，那德黑兰已经点头了，说接下来呢，他会来同意开放荷姆兹海峡，但是通行的时间这边也讲了，只会有60天而已。当然了，我们现在看到国际油价就跌到了4个月以来的低点，终于是回到了一个战前的水准了。但是呢，大家也在看，有一点蛮奇怪的事情是，为什么在这场战争爆发已经超过100多天的时间，油价并没有如预期的，就是专家预期的，飙升到$200大关？现在在看说这当中的原因是什么呢？尤其我们看到北海布兰特原油的部分哦，这个价格呢，5月份甚至已经正式的跌破了$100大关，所以呢，现在也指向来自于 CNN 所做的报道，他说中国大陆是美伊战争油价没有失控的一个主要原因，因为呢，大陆当时动用了它的这个石油库存，并且呢，第二件事情它减少了进口，所以一直维持着市场的这个石油价格成为一个看不见的手。那么再来就是接下来要观察的是，那战后呢，石油如果供应过剩的话，油价会不会大跌，也要看中国大陆所在这当中扮演未来的角色是什么。那汉庭怎么看？理论上，过去的石油进口国一旦遇到中东战事的时候，油价上涨，自己会大吃亏啊，自己会很难过。结果现在呢 ，CNN、纽约时报、发行银行这几天呢，都把油价没有涨得太高的功劳算到了北京头上，说哎呀，要感谢中国大陆这只看不见的手啊，过奖，客气。那为啥呢？第一个就是因为中国大陆之前
油太多了，囤了非常多油，手上有非常多的战略缓冲啊。尤其呢，美方还统计中国大陆储存的有将近14亿桶，是全球第一。对比呢，国家的战略储备，美国同期才4亿桶，日本2亿桶，所以中国大陆是美国的3倍多，日本的5倍多。而且这些油从什么时候开始呢？就是从俄乌战争开打之后，俄罗斯的油打折，伊朗受到制裁之后，伊朗的油也打折。所以中国大陆在战争之前呢，每天进口约260万桶的打折油，占总进口的22%，伊朗海上出口的80%。所以呢，俄罗斯的海运油一大部分都跑到了山东、浙江的独立炼厂。那等到现在美国、伊朗打起来的时候，这批这个廉价的油呢，已经躺在库里面了，不用去现货的市场去抢高价的油。那再来呢，这个中国大陆本来它从10年以前对于赫姆兹海峡依赖度高达70%，现在呢降到大约是4到5成，所以本来就依赖从俄罗斯、从中亚的陆上管线，已经避免了对赫姆兹海峡的完全依赖，所以海运被掐，大陆就感觉也一般。再来第3个很关键是大陆现在的电动化，自己把油的需求大幅砍半。根据 IEA 的计算中国大陆的新能源车呢，让日均石油消费少了100万桶。所以呢，每2辆新车就有1辆是新能源车，电动的这些车，那自然而然对于油的需求就没有像过往那么高。所以战争一来这一个结构就对于中国大陆来说是非常有帮助的。而同时，大陆呢也同步限制这些汽柴油的出口保国内。那什么呢？就本来他们的炼油厂开工率也在下降，少炼油也少采购，把整个需求端都压了下来。所以呢，当中国大陆不急着到全球市场上去抢油，那反而让整个全球油价给压低下来了，让美国跟欧洲的通货膨胀没有因为这一波的中东战事整个上升起来。所以一开始很可能的华盛顿也想要看，北京你也会有能源危机，但反过来北京帮助了华盛顿压住通货膨胀。好，但是呢，我们也看到一方面这个美国内部也因为油价还是过去比过往的价格高了许多，所以呢，其实已经影响到了这个川普他的民调那另外一方面，其实呢，我们看到这个针对于这一次的美伊战事，川普的各种针对于伊朗的行动，也同样压低了这个川普的支持度。我们先来看到最新的民调显示，川普的施政满意度已经来到了新低点，34%，支持攻打伊朗的民众在美国呢，其实只有24%而已。而且呢，现在呢，最新是美国参议院通过的战争权利决议。所以呢，接下来川普得停止对于伊朗的军事行动。当中为什么会通过？另外一个关键原因，就是因为当中有4名的共和党议员，他们已经倒戈了，成为这个战争权利法实施以来呢，第一次是参众2院都通过这个决议，要求总统立刻的撤军。再来，我们也看到共和党内现在出现了严重的分裂尤其是 MEGA 的代表人物前福斯评论员，他是卡尔森表态了，说今年的11月其中选举他不再支持共和党。玉君怎么看对于川普的警讯？对于川普来说呢，这2件事情呢其实是联合在一起的它变成一个政治上的陷阱，因为它不是来自仅仅民主党对他的挑战，它是来自于自己阵营的挑战我先讲这个战争权利法，它总共50年有被投票了10次。这是第一次通过，但是我觉得这是有猫腻的。我认为这是川普自己用这个通过的法案呢，让他下台的。因为那4个挑战他的人呢，基本上是常常跟他唱反调，而且这猫腻是什么呢？是50比48，就是说同意的50，反对的48。但这个猫腻呢，第一个就是 McConnell 他这个住院，然后另外还有一个叫做叫做 David McCormick， 他跑去跟川普一起参加一个政治的一个这个rally， 他们2个一起跑到外面去，所以如果他们2个去投票的话，是50比50。如果是50比50的话，副总统下来投这个 deciding vote， 那就会被否定。所以我认为说，川普他可能也想要。就此下台了，因为他这个人对他来说，他永远都觉得说我在伊朗打仗我是赢的那现在是你们这些 loser 叫我不要再打了所以他的历史定位他并不是一个输家，他永远是一个赢家，这是第一个
第二个就是说呢，在 Mega 内部呢，是不是有所谓的分裂的问题？因为在政治的保鲜期呢，它是非常短的。你看，就算是政治赢了，老布希他在波斯湾打了胜仗，他隔了1年他就输了，因为老百姓问说你花了多少钱？川普在伊朗花了2.5兆的军费，那我们刚才讨论很多这个油价的问题，民众就会把这些问题导到他的身上，说你造成我们物价的上升，这是为什么 MAGA 内部对他有所挑战。这一件事情会延伸成什么？延伸成说他有没有接班人的问题。那如果后面又有接班人的问题的话，它就不是只是 MAGA 的问题，是他自己内部的问题。最后我讲，以我对于川普的理解哈，如果他真的跛脚化了，如果他内部真的对他有所攻击了，或者是对他内部弱化了，他会变成一个更疯狂的强人。他不但不会示弱，他只会另外找战场。他不是已经宣布了，他今年要再去北京一次吗？我猜未来川普可能就会到处爬照，一直到不同的国家去握手也好，或者是去买东西也好，卖东西也好。所以川普是不会在我们面前消失的，强人还是会是个强人。好，来，那干哥要怎么看？好，我觉得玉兴讲的完全对。现在其实 MAGA 这一群人他们在问一个问题：你花了多少钱？所以福斯新闻这个前评论员的 Carson 呢，他的意思很简单，就是说。我一向都是支持 MAGA 的，我是川普最铁粉的支持者。可我告诉你，我现在不知道支持谁了。你要叫我去投民主党的票吗？我也不会。可是我现在不知道，到底川普代表的还是不是美国优先的精神？那这一点就以前你要知道 ，Carson 在美国就是共和党的选民里面，他有指标性的意义跟作用了，他可以带起风潮的。他可以形成议题的，他是这种咖，他不是政治人物哦，他不是什么党代表或者是参议员，他不是，但是他每次一引起话题的时候，选民都会看说啊，你对移民问题什么态度？你对于外交问题什么态度？你对于什么态度？所以你要知道他是很有影响力的。结果他现在讲说，我不知道我下一步要投给谁，我不知道，因为我发现我们现在的总统。他现在只在乎金主的利益、财团的利益、以色列的利益。那请问美国再次伟大的利益在哪里？这个问题也问得很直接了。我觉得 Carson 他会这样子，这等于是倒戈嘛。然后还有另外一个人，那更奇怪了，他叫参议院共和党领袖叫图恩的。你知道川普叫他做一件什么事吗？就研究一下，来图恩啊，好朋友，研究一下。我们现在要力推什么选民身份认证法？选民身份认证法是什么东西？这些移民有没有权利投票啊？这些有色人种有没有权利投票？你给我审核。你知道图恩回答川普什么吗？根本做不到，好吗？我们是民主国家，你现在在干什么？对不对？你现在是在搞恐怖吗？对，不可能做得到。所以我们不可能去弄什么选民身份认证法案，这是很奇怪。是倒退的东西，不可以嘛？对，那川普是气得要死，然后你知道别人就想说，图恩不要这样嘛，你是参议院领袖，你就说我可以试试看，但是能不能成功是另外一回事。这样总统听起来也高兴嘛，对不对？图恩就说我这个人就是这样子，我说不能做就不能做，不可能就不可能，就现在就搞到说川普跟图恩两个同党的，两个人不讲话，你搞得多气，所以你就晓得说，他现在的施政满意度已经退到了34%，不是没有原因的。连自家人都在怀疑说，你这一路以来你做的样子，当然你可能在国际上面的你的能见度跟发亮的度是比以前的总统高，可是你花了我们多少钱？我们还不要讲大豆农人，你知道现在很多大豆农叫他自己的小孩啊、儿子、女儿说，不要再继承家业了。川普再搞下去的话，我们这些种大豆的，你知道那些大豆农，每一个最小都是1000英亩。